呢，就是从一个极端走到另一个极端，这也是咱们中国人受那个这种传统教育受毒害比较深的一种思维模式，说明咱们在很多方面还是不成熟的，在政治观察力各个方面都是不成熟的。我昨天看了一个视频，虽然是2013年的旧视频，但从那里头能，从那个从日云先生啊什么的，他们那些几个，我认为还是比较好的这个知识分子，他们的一些观点还是给我有很大的启发，说明咱们中国人现在根本就因为互联网打开了，大家参与政治的热情很高，但是我们真的不具备这种政治素养，然后甚至连那个沟通方式都出现了问题，知道吗？我们在说西方的这个瑕疵堕落问题，很尖锐突出的问题，并不是说就是天朝比他们好，没有比，谁也没有这样去比天朝是什么德行样子，咱们大家还用说吗？对吧？就是因为那个像我这种生活在北美的，我看着他一天一天的衰落下去，其实心里还是挺着急的。言语说的那个就是事实，像这么点小事儿，用的一年才开庭，知道吗？就这样的事情，就是用得着一年以后才开庭吗？但说实话，这种案例多如牛毛，所以我们就是一般有什么事儿，你即便他有法律健全，我们也不愿意去走法律程序，因为你等着等他开庭了，黄花菜都凉了，是吧？所以搞得人很憋气的。就像前几天我的店里来了一个穷人，就是他是要饭的吧，但是他是脾气特别差，他不仅来那个就是钱不够，然后他还耍横在这儿，你知道吗？而且他来了两三天连着在这耍横，然后钱不够就跟着耍赖，我说我不会赊你任何钱的，你要是不够钱你就走，然后他就敲桌子，一句一句的 bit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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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这样骂，然后我就叫我们这个火车站的保安嘛，保安对他没有，就只能看着，就看他是不是有暴力倾向，但是他们是不允许他们上手的，知道吧？不可以动他任何一下，除非警察，然后我们就打警察电话嘛，因为他在这儿待着捣乱，我好多客人就是赶火车的人，一看这架势，人家把东西往旁边一放就跑了，耽误了我六七个客人，我现在生意本来就不好，我就特别生气，保安也打了警察电话，我也打了警察电话，20分钟30分钟他们都不来，而且蒙特利尔加那个中央火车站就我这一家，他们竟然假装找不到。其实我们一报电话号码，他都是联网的，他马上就知道，我还告诉他，我说我是中央火车站的便利店，半个小时以后竟然给我打电话，人没到，说你们在哪里，我说我们是在中央火车站的便利店，在downtown，他说地址，给我给气的，我当时又紧张然后又生气，你知道吧？我就因为我们这是一个大楼，四面都有门，大门，你说哪个地址，你让我说哪一个地址，就是离我店最近的一个地址吧，结果三耽误两耽误，然后那个这疯子就那走了，你知道吧？就保安就这么大摇大摆的看着他走了，然后又过了10分钟，这已经从我打电话警察到那个警察最后跟我联系是40分钟以后的事儿了，完了最后警察给我打电话，他说我们还是没找到你们，然后我说你也不用来了，我说他已经走了，他说啊走了太好了 ，Good luck lady， Good luck ma'am， 就这样的说那个女士祝你好运，我说那怎么就祝我好运了？我说你们来的那么慢，我说他已经把我的那个客人都吓走了，而且他一直在敲我的柜台，他很 aggressive， 但他进攻性很强的，我说那我怎么处理啊？我说下次他一会儿可能还会回来。他说还会回来，你继续找保安啊，然后你们再继续打电话给我呢。你说把我给气的鼻子都冒烟了，你知道吧？哎呀，反正现在就是越来越这样，而且那个捣乱的确实是个黑人，他不是纯黑的那种，他是墨西哥那种黑人，知道吗？他说西班牙语的那种黑人。我估计保安在报警的时候肯定跟他描述了是什么样的人，所以他们就故意不来，你知道？但是这个我没有证据了，我只是这么想，知道吗？就是他们就是一听是黑人就故意就不来，你知道吗？
如果按照你的就是这种比较方式，我倒反而觉得，如果这件事发生在天朝，说不定那保安早就把这个捣乱的这个傻逼就给摁住了，知道吗？就是这样的。我原来在这个人民贵群还做过一个例子，那次是为了攻击这泽西嘛，为了回击他，就是回击那个就是警察对那个犯罪的不立案的那个$950不立案的这事儿，他就是跟着胡说八道。我就跟他举例子嘛，我说我那 ATM 机被那个酒鬼给砸了，砸完了我打警察了，警察来了说你可以告他，但是他没钱，你就是赢了也没有结果，所以我们建议你就别告了啊，你就那个就让他以后不要再来了。我说那我也让他以后不要再来，他还来怎么办？他说那你报警，就这样吗？没完没了，他们根本就没有一个很好的解决问题的方法，只能看着他们大摇大摆。所以你从某些角度上来说，这是不是很让人憋气啊？这就是我们的现实。但是我们说这些呢，只能说就是说，在西方社会，它也有它的毛病，有它的很大的问题，他们需要去处理，需要去解决，或者是需要他们去改正。但是他们现在没有这种改正的这种机制，也不想改正。但是说这些并不是说就夸天朝好，所以你这种思维方式要改。不是说我们说这边不好就是以为是那边好，你这就是二极管思维，知道吧？这不是特别的那个成熟的表现。